人家，你干嘛呢？上课了，有什么好笑的？我脸上有笑话啊？不是啊，老师，我感冒了，去找医生开药，医生说要上12个小时，还一天两次。小朋友，这个感冒药一天两次，要上12个小时哦。是药效，不是药效。是药效啊，吓死我得。让医生开个药效时间短的，我肚子都是痛了。哎，没救了。嗯，妈妈，你又是怎么了？老师，我也去医院开药，医生让我自己熬夜了再喝。医生，吃药之前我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？喝药之前记得摇匀哦。摇匀不是让你把自己摇匀。咦，小品呢？今天的课程到底能不能上啦？你们两个奇葩就算了，小品还敢迟到。老师，小品这会应该在厕所里吃药吧？什么？厕所吃药？小品，你千万别做傻事啊！小品，不要啊！说你要在厕所吃药。是啊，今天我去拿药的时候，我该吃什么药好了？你什么时候方便，什么时候再吃药吧。所以我就来厕所了呀。让你方便有空的时候吃，没让你上厕所吃啊！我是遭了什么孽，摊上你们了。